巴特勒 Jimmy Butler 今天率领美国职篮 NBA 费城76人在第4节反扑成功，最终以118比115击败波士顿塞尔蒂克。巴特勒今天获得的22分钟，有15分是在第4节攻下，这让76人克服9分落后，拿下本季对塞尔蒂克的首胜，取得6连胜。巴特勒在中场前 5.5 秒的跳投，让76人以118比113领先，并立于不败之地。恩比德 Joel Embiid 表现同样抢眼，除攻下全场最高37分，还抓下生涯新高22个篮板，另外有4次助攻。恩比德今天和塞尔蒂克史马特 Marcus Smart 在第3节爆发冲突，经过影像重播检视，史马特被赶出场，恩比德也吃下技术犯规。厄文 Kyrie Irving 攻下塞尔蒂克最高的36分，霍福德 Al Horford 攻下22分，替补的罗齐尔 Terry Rozier 攻下20分。76人今天赢球，战绩47胜25败，坐稳东区第3的位置。塞尔蒂克战绩43胜29败，则排第5。